备，走 and two three sharp sharp one。那我们怎么去做这个步伐呢？记住了，先把左脚收回来，出脚夹腿。好，第二步，把后脚踩下来，前脚做画圈儿。下一步，把左脚放到我们的右脚后面，注意大腿夹住。左脚呢是大拇脚趾内侧着地。好，踩下来，把后脚踩下去，前脚收回来。最后一步，我们右脚推动地板，向侧打开。好，我们连起来做一遍，预备，走，夹腿，踩脚，画圈儿，锁住，踩下，收回。向侧推开，走 and two three sharp sharp one。那我们怎么去做这个步伐呢？记住了，先把左脚收回来，出脚夹腿。好，第二步，把后脚踩下来，前脚做画圈儿。下一步，把左脚放到我们的右脚后面，注意大腿夹住。左脚呢是大拇脚趾内侧着地。好，踩下来，把后脚踩下去，前脚收回来。最后一步，我们右脚推动地板，向侧打开。好，我们连起来做一遍，预备，走，夹腿，踩脚，画圈儿，锁住，踩下，收回。